这个粉丝福利怎么没了？可没了！感谢龙 BBB 的大火箭啊，谢谢，感谢感谢。疾跑杀了，疾跑怎么杀得掉？疾跑杀不掉的，他隔墙闪，你再隔墙闪过去，他也有队友怎么办？对吧？很不划算，打个闪够了，不贪，知道吧？不能贪，他还没要，他这个就惨了呀。靠近我就是一个平 A， 他只能边缘的 Q， 耶，想 Q 我。好好，他这波一个平 A， 两个平 A， 三个平 A， 四个平 A， 小兵打了我太痛了，我要二了，你懂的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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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打野，这个血量不太好啊，他有点燃，没办法。我得回家，不然他打野来抓我，就直接上去了。有点燃搞不过啊，但不亏就是了，搞到个点燃不亏啊。冰友啊，耶，我们掉线一个人啊，会吧？十一刀，不刀没我多。耶，不是重新连接是退出游戏，他没点燃，没闪。打野会不会来抓我？转。强者得胜。打野来了吧？那你没了，兄弟。我以为他打野来了，但是他往回一我就知道不是打野来了，这波打野抓我不怕，我留技能就行。他正面跟我打他打不过我，我小兵多。这个是演员吗？带个针眼，少个辅助，他现在双招好了，我不跟他打了。
他亮牌子，他藏凤凰，他胆子不小，他在勾引我。豹女在下，我看到了。这波有红的，等他怒气用。豹女是不在的啊，他敢交易，他就是，他有点燃我也不许。好，他怒气用了，他敢吃这个兵吗？他吃的话，他很惨。交闪你就危险，我告诉你，想晕我。豹女不在，我不削啊，苍蝇。哎呦，他闪没了。就耗他啊！我杀也杀不掉，他灵活。你掏他一下就溜，他这波来人了吧？应该是来人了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！这个走位告诉我来人了，绝对的。我只有疾跑，不好打，一打二不太好。来人了，不会上当的，应该在这个。我也来人了啊，好，好死了死了，他没招，他没闪，哎呦完了，我操，我也跟不上，给不了什么技能。尴尬，这波帮不了忙啊！我走进去一样的，他往回走我是追不到的。血鬼冲动了，冲动了，吃一个塔皮。感谢坑老马三连第一次充值送上的大飞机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感谢。回了，可以阴他一下。他一技能交了 ，W 交了，我觉得他没了。这肯定是，哎，没想到我是老鹰笔。带征服输出就是不一样啊！这波钱不能贪，这波贪可能要被抓，溜了。欺骗他一次，这个辅助怎么搞的啊？
他为啥疯狂的退出游戏？什么鬼？感谢漫天银教送上的大飞机，谢谢漫天银教。这把看来都是四打五的呀。这辅助看样子是不会来的，不下棋吗？不下棋怎么说？他现在让我去下棋，对不起，把这把打完再去。这一盘打完再说。他怂了。胆子大啊。他应该不会再出来了。哟，许老板，敢吃这个拳球？我没意，他直接叫闪。上来就缓输。哟，打完哟，来人了，我不虚的呀。没关系，先开起跑。耶，没扛住。怎么把我秒了？我靠！上来二打一了。这个点人让我没法吸血。敢吃这个塔，没了。哦，三下没出。我还在沉浸刚才为什么会被秒了。包他。可以。嗯，可以继续打。我要打。我打，哟，贡献一个大，保个闪 ，OK。哎，这个抢先没抢到啊！
闪现为什么没闪掉啊？这把勾引双杀的啊！有点追啊！赶快把他塔拿了！嗯，位于在下，算了，我来不及，我把他塔推了，赶快跑！还行，还行，不亏。这波不亏，快把这个龙打了。快，火龙很重要。我们主要少个人。拿下这局，虽然我们只有四个人，但是有角度赢啊。嗯，峡谷拿了。刚打完峡谷，这时候人就一直在上路。好搞。有许多人保着他，一点二出去打不了。快快快，这塔也丢了！不行不行不行！哎呦，你这乱搞啊，兄弟！快走快走快走，别乱搞别乱搞别乱搞，保一保保一保，一刀斩。这不对，舒服600块，到位。哎呀，拉过来！一刀斩，拉过来！一刀斩，你往哪跑？哎，跑！
趁我大招在的时间内不把他们打死。不行，我得推塔啊！这个时候不要打架了，先把他塔拿了，不然我再怎么杀人也没意义。感谢白如水的大火箭，谢谢白如水，感谢感谢。好，赶快来这个，不然石头人打我太痛了。他们石头人是 AP 出装。趁我现在强势，抱团搞一波，勾引一下。我这波有闪，把他中乱拿了，然后抱他一波下，把他下路塔拿了。我现在不能再发育了，再发育发育到后面，我们五打四总会要亏的。别怕，我在，我可以一打三。规规矩矩一打三，我现在移速超快，看到没有？拦截他这边，别探草丛，我这个胆子好大、啊。算了算了，别太浪，别太浪，太浪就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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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被耗死了。斩脚我可能要拉他一步。我尽量不要把我的平 A 给 A 了，我现在有移速加成，他们可能要开吸血鬼，不行，打不了，这个打不了。感谢白如水，感谢 YOUR 送上的大飞机，谢谢。现在我们少个人啊，少个人不太好打，看能不能打一波漂亮的团战，把这个龙给吃了。现在。我这个平 A 尽量不用，好，血鬼绕后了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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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缓速缓速，不会吧，大哥？被崩成那样，三打五这个。没事，我吸引火力先。我、哦、靠，一套 combo 动不了，控制有点拙、啊，还是不够肉。没办法，这个肉其实已经很肉了，但是这个控制太足了，他们就盯着我。这不打不行的，不打我们要慢性死亡。你被风筝放死了，你不是进不去。别，好，风筝放死，大龙收了，再搞大龙赌一把，好，赌一把，好，赌一波大龙，哎，没杀掉啊，哎呀。别怕，我在，他们不敢跟我打。好，我移速很快 ，AJW 大杀四方街 ，AJ 一个大招，一个大招，这怎么死了呀？不死他死了呀？怎么倒下了？倒他没了，我这人都好了。哎，血量差一点，血量还是差一点啊。40 CD 还是要有。大龙看着，
有点可惜，是吧？不然这波杀了我们可能大龙就收了。我被他爆头了，应该是，真的是巧，他不爆头我肯定死不了。我血怒的大招都有，好，十六级，这波没闪，哎，没闪不好打，没闪最好别打，没闪我要被他们风筝，他们现在是要么把我秒了，要么不打架，我是看出来了。他们不杀我的队友，他们不打，把他看能不能别勾引的太过分点。你这个好，他没接到啊，这没办法，大龙要丢啊，这个我们两个人打大龙，守塔下还可以。好，血池。呼，你胆子是大，你别说，小青年，小青年，我要这一下。外圈刮吸血 ，A 接 W， 接拉，接盾。哎呀，这点燃让我吸，治疗治不上来。杀了个女警。没用，触发不了血怒。疯狂给我点燃，好烦。没点燃我无敌，刚才这波真的无敌。还是要看大龙，我们其实可以偷一下，可以偷一下。可以偷一下。好，搞起，搞起，有眼，没事，硬打，下来，他们抢不了，我把他暴女挡住。好，好漂亮，浓缩了，我没死，他们没了。哎呀，近身，好烦。这近身好烦。金身把我时间拖住了，不过大龙收了啊，大龙收了，他们打不了大龙就不怕了，反正他们把大龙收我们守不住。有没有一个龙 buff？ 快抱团，推一手，推一手，退手，退手，逮到一个，这个移速没我快的，我移速超快，这个鱼没了，漂亮，赢了 ，ADW 缓速 A。那个已经死了，
好，全中 ，OK， 搞定，快，趁这波龙 buff， 哎，别走，你别走，你有龙 buff， 你别走啊！我靠，你走了。再来个血手啊，防止被秒。我先十八级，如果再拖个十分钟拿不下，就真拿不下了。快，红 buff 给我吧，怎么样？没有，搞起来，这波没双招，没双招。不打，来来来来来，可能要保我。我现在一个打三个是没问题的，四个就不行了。只要他们一波秒不掉我，先把他东西逼出来。好，没办法触发对吧？撤吧。伤害全部打在我的身上，这波狂徒直接加满，他跑不掉了，先给他一个 W 回来呀，跑啊，能往哪跑，缓速跑跑，哎，团灭，点燃也交了，很好。一波试试看，直接搞，没关系，先拉出来再打。没劈出来，我靠！一个金身，好，搞得不舍。来来来，大龙，他们两路高地掉了，出不来的。我这波复活，配合吸血鬼跟这个盲僧。龙是肯定收掉，我们现在吸血鬼很肥，随便打二十五成输，我也很肥，现在我们两个双 C， 两个爸爸，搞起搞起，直接搞起，别浪。
他们收龙去了，那对不起了呀 ，Berry 吃掉。好，来从上路推过去。狼群的盛宴。我和吸血鬼就够了啊！我和这个菲拉基米尔，两个打三个很轻松的，打四个也没问题。他扛两个，我扛两个。等一下，我得把装备出。前手暴击伤害，他两个暴击输出。500多移速，嗯，完了，没事，我拦他后面，我先吸收一波输出，蓝盾，拉一波，开疾跑，一刀没斩出来，不着急，还有队友，我先回他一波血，好，到我进场了，一刀斩。哟，他好像有啥了这个他们把所有的输出打在我的身上没用的呀，我死不了，我太弱了。